刚刚已经从福田火车站下车，现在就在福田火车站去签个签注。去講心中理想，不會俗氣，猶如看得見晨曦，才能歡天喜地抱着你。我每次回來多少驚喜，也許一生太短，陪着你，情感有若行李。仍然沉重待我整理。站在旺角的街头，我感觉是想来了这么多年，走在这里的街头，就是感觉一种很不真實的一種感覺。有沒有機給我體貼入微，但你手如明日便要遠離，願你可以留下共我愉快的憶記。當世事再沒完美，可願在歲月如歌中找你。好重啊！再見了，背向你，眉頭多少傷悲，也許不必再講所有道理。何時放鬆我自己，才能花天酒地抱着你？我在風吹破了還是你，如重溫往日遊記。